2024年的第一台电视的评测呢，我们选择了雷鸟的 S575C。65英寸的购价价格3599，这个价位段的产品啊，要是放在1-2年以前，一般呢是给个高刷，配个 HDMI 2.1的接口就可以了。但是放在2024年，给出这样的配置啊，恐怕要被卷到销量寥寥，哪怕是合资品牌也是不管用的。那么什么样的配置才能在这个价位段配上雷鸟以性价比闻名的这个品牌呢？嗨，大家好，我是智联实验室的小钟哥。那雷鸟的鹏和鹤都是主打性价比的系列，相比鹏系列呢，鹤系列在亮度、分区的规格上都会更高一些，相对应的画质呢也应该要更好一些。型号名 S575C， 雷鸟给它的系列名称呢是鹤624款，属于鹤6 Pro 的升级。2022年发布的鹤6 Pro 整整的卖了快2年时间，看起来还是挺受欢迎的。那鹤624款呢更新了 SoC， 采用了联发科的 MT9653， 对应的呢面板的刷新率、HDMI 2.1的接口、内存的配置也多做了升级，同时呢分区数量也从90个增加到了126个。那我们来具体的看一看这台电视在改进了这些配置之后，画质到底怎样。黑色的机身，窄边框全面屏的设计，塑料材质的双脚式的底座，机身的厚度呢控制的还是不错的，也没有小书包，有利于贴墙去安装。电视呢采用金属一体的工艺，边框一体过渡到后背板，后背板呢是塑料的材质。刚才说过没有小书包，所以整体性看上去还是可以。从今年开始啊，我们会给大家把电视的后盖给大家拆下来，让大家呢一目了然的去看一看后面的配置。那拆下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很醒目的独立的低音单元。当然，毕竟是这个价位的电视，电路板方面呢没有采用 TCL 在中高端多见的背光控制和主板合二为一的设计，而是传统的3块板，主板、背光控制和电源。那做工上呢，雷鸟还是不错的，走线规规矩矩的，横平竖直。大家呢以后也可以看一下我们拆一些2、3线品牌的电视机，就能看到明显的差异了。那由于采用了 MT9653 HDMI 2.1接口呢，数量是2枚，我们用仪器去测试呢，可以看到都是满血满带宽的2个 HDMI 2.1的接口，还有2个呢是 HDMI 2.0的接口。电视呢采用了8斗的 VI 面板，144赫兹的刷新率，65英寸的版本呢126个背光分区，同时呢它提供了55英寸、75英寸和85英寸，一共加上呢是4个尺寸，分区的数量如表格所示。那126个分区的65英寸的电视，实测下来呢，动态对比度16680比1，原生静态对比度7731比1，还是不错的啊。一般来说呢，我们测显示器静态对比度达到3000比1以上就是优秀的级别了。那雷鸟在电视领域这个7731比1的静态对比度和16680比1的动态对比度也是不错的成绩，属于 A 优秀的级别。那在纤维模式下呢，测得这台电视774尼特的 SDR 最高亮度，标准模式826尼特的 HDR 峰值亮度，亮度表现呢，在这个价位段来说啊，算是高配。虽然呢 HDR 1000尼特以上，但是毕竟价格在这摆着呢。然后呢，亮度和可视角度，我们呢通常会告诉大家，这2个啊是有点互斥的，因为成本的原因，显示设备提升亮度必然会影响到可视角度，除非增加预算上更高的配置。那这台电视的可视角度呢，实际测试下来还是可以的，观看角度达到了20.69度的时候，亮度衰减到75%，评级呢是 B 良好的这样的级别。现在抗眩光这块的配置啊，其实是拉开电视体验差距的一个关键，因为抗眩光提升啊，对于提升体验
在产品的占比当中呢会相对比较小，只是对敏感用户或者客厅有主光的用户呢才比较关键，所以这块配置提升大家都给的比较少，这才是事实上拉开中高端产品差距的一个判断点。那雷鸟鹤6 24款的抗眩光表现呢一般，镜面屏强光照射的有明显的反光，彩虹门扩散的现象也比较突出，光影控制倒是还好，属于入门级的一个典型的配置。屏幕均匀的表现也一般，属于 C 一般的级别。运动补偿的表现呢还算不错，毕竟 SOC 进行了升级。那硬件方面呢，亮点是多分区高对比度，别的项目呢算是中规中矩。画质部分，客观参数的测试来看呢，标准模式 9260K 的色温 93.4% 的 P3 色域覆盖，偏冷的调教 ，RGB 的平衡曲线上，蓝色呢多于红色和绿色，属于 TCL 比较一致的调教。日常看剧这个调教，我觉得还是比较讨喜的。电源模式色温 6470K 和 D65 的标准呢比较接近，伽马的平均值 2.21 和 2.2 的标准呢也比较接近。不过从实际的测试图来看呢，我们发现有一些轻微的忽高忽低的情况。那 SDR 的模式下，色准平均待在一支 2.39， 表现也不错，达到了 A 优秀这样的评级。那1976标准的 P3 色域覆盖率 93.21%， 整体的数据来看呢，雷鸟电视的调教水平整体保持的还不错，已经有一点点索尼稳定输出的范儿了。主观体验多个测试偏远，画面的整体质量也不错。比如说伦敦陷落电影当中，人物肤色显示比较正常，没有出现偏色的情况。比利林恩的电影当中呢，绿色的军装、黄色的夹克颜色都是正常的，红色的座椅稍微有一点点偏艳。暗场方面，全油的测试偏圆，雷鸟鹤6 24款的表现也不错，背部的雪山的轮廓和纹理看的也算是比较清晰，而且呢不是那种为了看清楚细节一味的去提升亮度，让画面整体缺失这种氛围感，尺度拿捏呢其实还可以。火焰的亮度呢则表现一般，没有很突出的那种感受，这个呢和它的峰值亮度的表现也是一致的。那无垢者大军以及投石车的立体感还原也还算可以。不过呢，昏暗的画面有物体在移动的时候，明显的感受到周边有一团黑雾跟着移动，那电视的背光还是不太够，而且呢调教呢也不算非常的稳定。所以整体画质的表现，标准模式调教呢比较讨喜，电影模式的色准和常见的这些画面呢调教也有不错的表现。暗场部分呢，以雷鸟鹤6 24款的规格来看呢，也属于调教的比较好的，一些极端画面下会有一些小的瑕疵。整体呢，电影场景下得分 7.20 分，属于 B 级良好的这样的级别，较上一代的提升还是比较明显的。那调整到游戏模式之后，实测色温 6007K， P3 色域的覆盖率 93.35%， 色准平均待在一值 3.21。调教的配色上呢，属于偏暖的风格。对马岛的游戏当中，黄色的树叶要偏艳，绿色和绿草的饱和度呢略显不足，石头的立体感还是可以的。非法22游戏当中，球衣和草地的颜色也都比较正常。使命召唤18，暗场画面暗处的细节呢清晰可见，纹理的立体感也还不错。探照灯的亮度呢是比较突出的，暗处的墙和箱子上的纹理细节呢则相对要模糊一些。这台电视对 Xbox、PS5 的主机支持都做得不错，特性呢全部都可以点亮。只是呢144赫兹的刷新率，测试得到的输入延迟确实不太好。4K 60赫兹模式下是 3.2 毫秒，表现一般，属于 B 良好的评级。然后再来看音质，刚才说过，拆开之后呢就可以看到一个比较大的低音炮。那雷鸟鹤6 24款呢是 2.1 声道的音箱系统，总功率呢50瓦，并且有独立的低音单元，在这个价位段的产品当中配置的确也算是高的。实际听下来呢，鹤6 24款的响度还是不错的。三屏当中，低屏的表现要优于中屏和高屏，
最终英字评分呢6.45分 ，B 良好级别的评分。综合以上的测试，电视的最终评分7.4分 ，B 良好级别。对于这个价位段的产品来说啊，应该还是不错的，排名第34名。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台电视的优点。首先呢，就是对比度高，色准参数表现不错，调教的还是比较好的。音质表现优于同级别的竞品，游戏兼容性好，也没有开机广告。缺点呢，就是亮度啊，相比于 HDR 的标准呢，还是差一点的。输入延迟呢，也表现一般。屏幕的抗眩光表现也一般。那选购建议上，对比老款的鹤6 Pro 和传统品牌主打性价比的产品来说呢，雷鸟鹤624款啊，价格比较便宜，综合表现也比较出色。虽然整体硬件参数上在2024年其实并不算非常突出，但是实际的测试和不同场景的体验当中呢，这台电视啊还给人一种基础工作做得比较扎实的感受。所以整体调教上来看呢，色彩方面表现出色，设计和音质在同级别的产品当中，包括做工也是比较优秀的。所以如果你想在2024年选一台性价比还不错的电视，各方面的都比较均衡，同价位当中啊优势比较明显，那我觉得这台雷鸟的鹤624款呢，应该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